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最近我发现一件特别神奇的事情，就是我发现了一些肺部吸尘器不是雪梨，而是它经常煮着吃，清燥润肺，舒缓咳嗽，祛痰通畅。相信很多人都会有肺部的不适的问题，特别是在秋天这个季节，空气干燥，灰尘多，很容易引起咳嗽、气喘的问题。而这个肺部吸尘器就可以帮助我们清理肺部垃圾，润肺止咳，非常适合秋天食用。这个肺部吸尘器是什么食物呢？它就是木耳。木耳是一种食用菌，具有丰富的营养价值，受到了人们的广泛喜爱。它含有大量的蛋白质、维生素和矿物质，对身体具有多种好处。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木耳的功效和作用，以及食用方法有哪些。首先准备一把干木耳，这是我家自己种植的木耳，晒干后的。如果自己家没有，也可以直接去超市买干木耳。木耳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木耳对人体免疫系统具有显著的增强作用，其中的多糖和多肽物质能够刺激人体的巨噬细胞活性，增强免疫功能，提高机体的抵抗力，抑制病毒和细菌的侵袭。长期使用木耳可以有效预防感冒和其他呼吸道疾病，保持身体的健康。第二，木耳对调节血液循环和血压具有一定的帮助。木耳中的多糖矿物质，比如钙、铁、锌等，能够促进血液循环和血液凝固功能，防止水肿和糖尿病引起的血液循环不畅。饭后适量的食用木耳还有助于调节血压，防止高血压和心血管疾病的发生。第三，木耳还有助于调节血糖和降低胆固醇。木耳中的多糖活性物质，比如多糖和蛋白酶等，能够促进胰岛素的分泌和利用，提高血糖调节能力。同时，木耳中的纤维素和膳食纤维能够有效吸附胆固醇和脂肪，帮助排除体内有害物质，降低血脂和胆固醇含量，预防动脉硬化和心血管疾病。第四，木耳还有助于促进消化和预防便秘。木耳中的纤维素和膳食纤维可以增加肠道蠕动和排除废物，预防便秘和结肠疾病。同时，木耳中的多酚和鞣酸等物质还具有收敛止泻的功效，适量食用可以帮助调节肠道功能，促进消化吸收。第五，木耳还有助于美容养颜和延缓衰老。木耳中的维生素 E 和锌等微量元素具有抗氧化作用，能够清除自由基，延缓细胞衰老。经常食用木耳能够使皮肤保持弹性和润泽，减少皱纹和色斑的产生，令人更加年轻美丽。泡发好的木耳清洗干净，洗干净的木耳切碎，切碎好的木耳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根铁棍山药。山药是一种常见的块茎类食用植物，具有丰富的营养价值和药用价值。山药也被广泛应用于中医药领域，被誉为长寿之药。它具有许多令人惊叹的好处。第一，山药具有滋补养生的作用。山药富含多种维生素和矿物质，比如维生素 C、维生素 B1、维生素 B2、钙、铁等。这些营养物质有助于提高人体的免疫力，促进新陈代谢，调节体内功能，增强机体的抵抗力，有助于保持身体健康。第二，山药具有补脾益肺的功效。根据中医理论，山药具有补脾益气、养肺止咳的作用。山药中含有丰富的粘液蛋白质，能够润肺止咳，改善肺部功能。同时，山药还能调节肠胃功能，促进消化吸收，缓解脾胃虚弱引起的不适症状。
第三，山药具有降血糖的效果。研究表明，山药中的粘多糖和膳食纤维可以降低血糖水平，对糖尿病患者具有一定的辅助作用。山药中的膳食纤维可以减缓糖分的吸收速度，降低血糖的峰值。此外，山药中有效成分还能刺激胰岛素的分泌，促进血糖的代谢和利用。第四，山药具有抗疲劳的作用。山药中富含多种氨基酸和矿物质，这些营养物质对于缓解疲劳、恢复体力具有重要的作用。山药还含有一种特殊的物质，叫做鼠玉多糖，具有抗疲劳和抗衰老的功效。因此，适当食用山药可以帮助人们缓解疲劳，增强体力和抵抗力。山药清洗干净，去掉皮，切成片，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一小节去掉皮的胡萝卜。胡萝卜可以算得上是蔬菜之中的宝藏，能够让胡萝卜在几百年前传入我国之后，就一直被我国的国民追捧至今。胡萝卜除了一些常见的功效之外，还有一定的药用价值。第一，胡萝卜可以润肠通便、清肠排毒。胡萝卜素中含有的木质素和膳食纤维一起被人体吸收以后，能够吸水膨胀，也能让肠壁上的毒素吸附在它们表面。它们既能加快肠道蠕动，又能促进肠道中大便和毒素排出。经常食用可以润肠通便，也能清肠排毒。对人体的肠燥、便秘和身体肥胖都有明显预防作用。第二，益肝明目。胡萝卜含有的维生素 A 与贝塔胡萝卜素这种胡萝卜素的分子结构相当于2个分子的维生素 A 进入机体之后，在肝脏以及小肠黏膜内经过酶的作用，其中 50% 变成维生素 A， 有补肝明目的作用。接下来把这3种食材全部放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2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非常的感谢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打开盖子，加入食用油和盐，还有生抽，简单调一下味。这个汤喝起来清甜爽口，特别是在寒冷的天气里，一碗这样子的汤暖胃又暖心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